怪物正在窗外死死盯着他，男人被惊得目瞪口呆，这可是在2万英尺的高空上，更何况还在下雷暴雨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时间回到飞机起飞前，乘客们有序进入客机内，其中就包括威尔和茱莉亚。为了能让丈夫放松一些，茱莉亚把靠窗的位置让了出来，威尔还想抽烟冷静一下。飞机亮起禁止吸烟的标志，威尔只好收了回去。他刚从精神崩溃中恢复过来，经历6个月才治疗完毕。如果不是路途过于遥远，也不会选择坐飞机回家。飞行员将舱门关闭，威尔精神忐忑不安起来。封闭的环境使他过度紧张焦虑，总感觉有什么事情将要发生。此时飞机已经翱翔在暴雨中，茱莉亚吃过安眠药睡去。紧张的威尔看向被雨水拍打的机翼，貌似有什么东西走过来一样。威尔疑惑地仔细看去，竟然真的有个人行走在机翼上。他刚想呼喊茱莉亚，又发现男人奇怪的动作，他并没有被强大的气流刮走，反而牢固地站在上面打量着他。威尔急忙按下呼叫按钮，男人快要接近过来，空姐连忙走过来询问 What？ 威尔急忙指着窗外的男人，可外边却空无一人，刚刚的男人竟然消失了。熟睡的茱莉亚也醒了过来，威尔无奈放弃解释，没人会相信正在行驶的飞机外边突然出现一个诡异的男人，更何况自己有过精神病史。威尔微笑安抚妻子睡去，他刚想闭眼休息，突然又听到外边传来动静，男人正紧贴窗口看着他。威尔急忙大声呼喊空姐过来，男人灵活地往上面爬去。空姐赶到的时候，只看到空荡荡的机翼。威尔解释今天天气不错，空姐以为他在害怕，安慰了几句便转身离开。威尔还想呼喊茱莉亚起来，可他已经进入深度睡眠。男人此时又飞回到机翼上面，怪异的行动让他傻眼。只见他坐在引擎上，伸手碰了一下螺旋桨，感到奇怪。威尔绷不住笑了，可接下来他居然将挡风板掰开，露出惊讶的表情。威尔连连摇头阻止，如果里面被破坏，整个飞机的人都要记。他急忙将茱莉亚唤醒，窗外的男人又飞走不见踪影。茱莉亚疑惑他在看什么，威尔决定说出窗外的事情。他这才想起民间故事，那个男人就是里面的小鬼。茱莉亚的眼神不对劲起来，威尔知道他不相信自己，这根本不可能是他想象出来的。只要除了他以外的人看去，男人就会马上消失不见。威尔越解释越让人难以信服，之前还不确定，现在他能肯定窗外有人。茱莉亚轻声安抚威尔放松，威尔顿时愤怒起来。 I know you love me and sympathize with me, but don't patronize me. I am not insane. Did I say? Doesn't have to be said. It's in your face and your... 时间已经所剩不多，外面的男人正在篡改引擎，他需要茱莉亚告诉飞行员这件事，让他们盯着机翼。茱莉亚对这种疯子一般的言论很为难，为了丈夫只能去找工程师。威尔刚想松口气，男人再次出现，他再次趴在挡风板上就要操作。威尔连忙呼喊几人快来，工程师赶过来质问怎么回事。茱莉亚没有如实告知，工程师警告小声点说话，直到他郑重其事才愿意往窗外看去。机翼上的男人又消失不见，他很确定一个男人拉开了挡风板。工程师相信威尔，他们早就看到了，但是不能惊动飞机上的其他人。威尔正欣慰，终于有人相信自己。突然他脸色一变，他从现在开始不会再说一个字，因为他要亲眼看着飞机坠毁。工程师见状带着茱莉亚离开，工程师根本就不相信他的话。此时威尔终于绷不住了，他很确定这不是幻想，肯定有个男人要破坏飞机。大家觉得这是幻想还是真实的呢？这边的工程师取出药片递给茱莉亚，男人再次出现，开始掰开盖板，伸手进去时被吓了一跳。就在茱莉亚走过来时，他又将一切复原往后飞走。威尔痛恨自己无能为力，茱莉亚拜托他吃下药片，威尔最终服下药片。工程师和空姐确认后转身离去。威尔突然睁开双眼，随后将嘴里的药片取了出来。男人已经开始准备破坏，着急的威尔往后看去，乘客之一的警察就带有枪。紧接着他小心地来到警察身旁，用纸盒试探没反应后，威尔假装捡东西把枪取走。做完这一切，又小心翼翼地回到座位上。只见他凶狠地取出手枪酝酿，时间来不及让他多想。威尔将安全带死系在身上，随即唤醒妻子，倒一杯水过来，成功把茱莉亚指走后，威尔掏出手枪上膛，又把紧急按钮给掰开。窗外的男人就要动手破坏，威尔下定决心按下按钮。幸好提前绑上了安全带，威尔吃力地控制住身体。男人一脸懵逼地看着他，因为漆黑的枪口瞄准完毕，威尔疯狂扣动扳机，清风弹匣。男人被连续击中，倒在机翼上，威尔撑不住被气流压倒，脸上满是痛苦的表情。飞机着陆后，威尔躺在支架上，机组人员将他拉了回来，一群人正在下面等候。这次的事件过于惊险，大家都以为他要自杀。茱莉亚轻声安慰没事了，威尔当然知道没事了，因为他是唯一一个知晓真相的人。2万尺的高空飞行结束，威尔不会再有精神崩溃的恐惧，因为机翼上的挡风板确实被打开。如果不是威尔及时击毙，男人能成功破坏飞机，挡风板被掀开就是最好的证据。